雅歌第一章，這是所羅門嘅歌中之歌，比任何歌都更美妙。親吻我，再親吻我吧，你嘅愛情比酒更美，你嘅香膏多麼芬芳，你嘅名如香膏散發嘅香氣，難怪年輕嘅姑娘都愛你。帶我一起去吧，來，我們快跑。王帶我進入了他的臥室。王啊，我們為你多麼歡喜，我們歌頌你嘅愛情，勝過歌頌美酒。他們愛慕你係理所當然嘅。耶路撒冷嘅眾女子啊，我黑卻黑得秀美，黑得像基達嘅帳篷，又像所羅門帳篷嘅幔子。不要因為我黑就盯着我看，係太陽曬黑了我嘅皮膚，我嘅兄弟生我嘅氣，迫使我照料他們嘅葡萄園，我就無暇照料自己。我自己嘅葡萄園，我心愛嘅，請告訴我，今天你在何處放羊？中午你要帶羊群到何處歇息？為什麼我要像妓女一樣，在你同伴和他們嘅羊群中徘徊？最美麗嘅女子啊，你若不知道，就只管追隨我羊群嘅足跡，在牧羊人嘅帳篷邊牧放你嘅小山羊。我親愛嘅，你如此令人心動，就像法老紅馬群中嘅雌馬。你嘅臉頰多麼可愛，在耳環嘅映襯下泛着紅光。你嘅脖子多麼可愛，寶石項鏈讓它美上加美。我哋要為你做金耳環，打造銀珠鏈。王躺在他的臥榻上，沉醉在我香膏嘅芳香中。我嘅愛人如同沒藥香囊，躺在我嘅胸懷裏。他又像一束芳香嘅鳳仙花，採自隱基底嘅葡萄園。我親愛嘅，你真美，你多美啊！你嘅相貌如同鴿子一般。我心愛嘅，你真英俊，讓人有說不出嘅喜愛。柔軟嘅青草係我哋嘅床，芬芳嘅香柏木係我哋房中嘅樑，馨香怡人嘅杉木係房屋嘅椽子。雅歌第二章。我是沙崙平原盛放的番紅花，是谷中的百合花。我親愛的在年輕的女子中，好像蒺藜叢中的百合花。我的愛人在年輕的男子中，好像果園中最美的蘋果樹。我坐在他宜人的樹蔭下，品嚐他甜美的果子。他伴我進入宴會所，顯然他深深愛着我。請你們給我葡萄餅，恢復我的體力；給我蘋果，使我重振精神。因我為愛而虛弱憔悴，他的左臂枕在我的頭下，他的右臂擁抱着我。耶路撒冷的眾女子哦，請指着羚羊和野鹿向我許諾。時候未到，不要喚醒愛情。哦，我聽見了，我的愛人來了。他越過群山，跳過山崗。我的愛人像敏捷的羚羊，或像幼小的雄鹿。看，他就在牆外，正透過窗戶觀看，向屋內張望。我的愛人對我說：我親愛的，起來吧，我的美人，跟我一起來。看啊，冬天已過，雨水已止，百花盛開，百鳥齊鳴的季節已經來到。處處是斑鳩咕咕的鳴叫，無花果樹正結出新果，葡萄樹正在開花放香。親愛的，起來吧，我的美人，跟我一起來。
我的鴿子藏在岩石後，在峭壁的崖石後面。讓我看看你的臉，聽聽你的聲音，因你的聲音悅耳，你的容貌俏麗。捉住所有狐狸，就是那些小狐狸，免得它們毀壞愛的葡萄園。葡萄樹正在開花呢。我的愛人屬我，我也屬他。他在百合花中牧放群羊，在黎明的微風吹拂，黑夜的影子飛逝以前。我心愛的，歸來吧，像崎嶇山嶺上的羚羊或小紅鹿般歸來吧。雅歌第3、第4章。一天夜裏，我躺在床上，思念我嘅愛人。我思念他，他卻沒有來。我就對自己說，我要起嚟，走遍全城，到每條街道、每個廣場去尋找我心愛嘅。我尋遍各處，卻尋不見。巡邏守夜嘅攔住我。我問他們：你們看見我心愛嘅沒有？我剛離開他們，就遇見我心愛嘅。我緊緊地抱住他，把他帶到我母親嘅家，到我母親嘅床上，就是母親懷我嘅地方。耶路撒冷嘅眾女子啊，請指着羚羊和野鹿向我許諾，時候未到，不要喚醒愛情。那從曠野馳騁而嚟，揚起滾滾塵煙嘅，是誰呢？那散發着沒藥、乳香和各種香料芳香嘅，是誰呢？看啊，那是所羅門嘅車架，周圍有60個勇士，全係以色列最精銳嘅士兵。他們都係老練嘅佩刀戰士，能征善戰，腿上佩刀，時刻護衛王，防備夜間嘅突襲。所羅門王嘅車架由黎巴嫩運嚟嘅木材製造，柱子係銀子做嘅，華蓋係金子做嘅，坐墊係紫色嘅，用耶路撒冷眾年輕女子嘅愛情嚟裝飾。耶路撒冷嘅眾年輕女子啊，出嚟看看所羅門王吧。他戴上了冠冕，就係在他大婚那天，他最快樂嘅日子，他母親為他戴上嘅。第4章。我親愛嘅，你真美，美得無法形容。在你面紗後面，你嘅相貌如同鴿子一般，你嘅秀髮捲曲垂下，像群羊奔下激烈嘅山崗。你潔白嘅稿齒，像剛剪過毛才洗淨嘅綿羊。你嘅笑靨完美無瑕，你嘅牙齒都成雙成對。你嘅雙唇像緋紅嘅絲帶，你嘅嘴實在誘人。你嘅雙頰在你嘅面紗後面，軟弱粉紅嘅石榴。你嘅脖子秀美，如同大衛嘅塔樓，懸着1000個英雄嘅盾牌。你嘅雙乳恰似一對羊羔，如同一對卵生嘅羚羊羔，在百合花叢中吃草，在黎明嘅微風吹拂，黑夜嘅影子飛逝以前，我要趕往沒藥山，奔向乳香岡。我親愛嘅，你全然美麗，完美無瑕。我嘅新娘啊，跟我一同離開黎巴嫩，我哋一齊離開黎巴嫩吧。從亞瑪拿山，從士尼爾和黑門嘅山峰下嚟，山上有獅子嘅洞穴，又有豹子嘅住處。我嘅寶貝，我嘅新娘，你俘虜了我的心。你一個眼波，你項鏈上嘅一顆寶石，就奪去了我嘅心。我嘅寶貝，我嘅新娘，你嘅愛情令我欣喜，你嘅愛情比酒更美，你嘅香氣襲人，勝過一切香料。我嘅新娘啊，你嘅嘴唇甜如花蜜，你嘅舌下有奶和蜜，你嘅衣裳散發芬芳，
如同黎巴嫩嘅香柏樹。我嘅寶貝，我嘅新娘，你係只屬於我嘅花園，你係封閉嘅水泉，係隱藏嘅泉源。你嘅雙腿庇護着種滿石榴嘅樂園，園中盡係珍貴嘅香料，拿達香嘅鳳仙花、拿達、番紅花、芳香嘅菖蒲、玉桂，所有嘅乳香樹、沒藥、沉香和各種可愛嘅香草。你係園中嘅泉，係活水嘅井，從黎巴嫩嘅群山流淌而下。北風啊，醒來吧！南風啊，吹來吧！吹進我嘅花園，讓它的芳香四處飄逸。我心愛嘅，到你嘅園中來吧，嘗嘗園中最美嘅果子。雅歌第5至第6章。我的寶貝，我的新娘，我已經進入我的花園，採了我的沒藥和香料，吃了我的蜂巢和蜂蜜，喝了我的美酒和奶。相愛的人哦，吃吧，喝吧，沉醉在你們的愛中吧。我睡了，我的心卻醒着，我聽見我的愛人在敲門呼喚。我的寶貝，我親愛的，我的鴿子，我完美的愛人，請給我開門。我的頭滿是露水，夜霧沾濕了我的頭髮。我卻回答說：我已經脫了外袍，怎好再穿上呢？我已經洗了腳，怎好再弄髒呢？我的愛人要拉開門閂，我的心怦怦直跳，我急忙起來，為我心愛的開門。香膏從我的手上滴下，我拉開門閂，指尖滴下芬芳的沒藥。我為我的愛人開了門，他卻已經走了，我的心就一沉。我到處去找他，卻找不到，呼喚他，卻沒有回應。巡邏守夜的遇見我，把我打傷。看守城牆的人扯掉了我的面紗。耶路撒冷的眾女子哦，請答應我，如果你們遇見我的愛人，請告訴他，我為愛而虛弱憔悴。你這個絕色美人哦，你的愛人有何過人之處？你的愛人有何特別之處？要我們非答應你不可呢？我的愛人黑而耀眼，遠在萬人之上。他的頭似精金，一頭捲髮，烏黑如鴉。他的眼睛閃爍，像水泉邊的鴿子，又像鑲嵌的珠寶，被奶水洗淨了。他的面頰如香草園，散發着芬芳。他的嘴唇像百合花，發出沒藥的芳香。他的臂膀宛如渾圓的金棒，鑲嵌着綠寶石。他的身軀恰似光滑的象牙，閃爍着青金石的光芒。他的雙腿好比大理石柱，安在精金的底座上。他的姿態威嚴，如同黎巴嫩高貴的香柏樹。他的嘴極甘甜，他的一切都令人心醉。耶路撒冷的眾女子哦，這就是我的愛人，我的摯友。第6章。絕色美人哦，你的愛人去哪兒了？告訴我們，他往哪條路去了？我們好幫你尋找他。我的愛人下到自己的花園，進了他的香草花圃。他在園中牧放群羊，採集百合花。我屬我的愛人，我的愛人也屬我。他在百合花中牧放群羊。我親愛的，你真美，你可愛如得撒城，秀美如耶路撒冷，英姿颯爽如旌旗飄揚的軍隊。
求你移開你的視線，因為你的雙眸使我迷醉。你的秀髮捲曲垂下，像群羊奔下激烈的山崗。你潔白的皓齒，像剛洗淨的綿羊。你的笑靨完美無瑕，你的牙齒都成雙成對。你的雙頰在你面紗後面，宛若粉紅的石榴。即便在60位皇后、80位妃嬪和無數年輕的女子中，我也只會選擇我的鴿子，我完美獨一的愛人。他是他母親最寵愛的，是生他的人所珍愛的。年輕女子見了他，都稱讚他，就連皇后和妃嬪也都稱讚他。那似晨光升起，如明月般皎潔，像太陽般耀眼，又如旌旗飄揚的軍隊般英姿颯爽的，是誰呢？我下到核桃林，到山谷中去看春天的新綠，看看葡萄樹發芽了沒有，石榴樹開花了沒有。不知不覺，我強烈地渴望把我帶上了尊貴者的馬車。書拉密的女子啊，回來吧，回到我們這裏，回來吧，回來吧，讓我們再看看你。你們為何凝視這位年輕的書拉密女子？看她在兩列舞者間優雅起舞。雅歌第7章，像皇后一樣嘅少女啊，你嘅腳在鞋中多麼美麗，你圓潤嘅大腿軟若寶石，係巧匠嘅傑作。你嘅肚臍形狀完美，像盛滿調和酒嘅酒杯。你腿間嘅小腹如同百合花圍繞嘅麥堆。你嘅雙乳恰似一對羊羔，如同一對卵生嘅羚羊羔。你嘅脖子如象牙塔般秀美，你嘅眼睛閃耀，就像希實本城裏巴特拉聘門旁嘅水池。你嘅鼻子精巧，像鳥瞰大馬士革城嘅黎巴嫩塔。你嘅頭媲美壯麗嘅迦密山，你秀髮嘅光澤閃耀着皇室嘅尊貴。王婢這縷縷長髮迷住了。哦，你真美啊！我嘅愛人，你多麼惹人喜愛，你讓我滿心歡喜。你亭亭玉立，猶如棕樹，你嘅雙乳像樹上累累嘅果子。我說我要爬上棕樹去摘果子，願你嘅雙乳像串串葡萄，願你嘅氣息芬芳似蘋果，願你嘅親吻如最美嘅酒，輕輕日過，唇齒間令我振奮。我屬於我嘅愛人，他也宣稱我屬他。來吧，我心愛嘅，讓我們到田野去，在野花叢中共度良宵。讓我們清早起嚟到葡萄園去，看看葡萄枝發芽了沒有，百花綻放了沒有，石榴樹開花了沒有。我要在那裏把我嘅愛給你，在那裏催情果散發着香氣，上好嘅果子就在我們門外，無論新陳都令人歡喜。我嘅愛人，那都是我為你存留嘅。雅歌第8章。哦，但願你是我的兄弟，是我母親乳養的孩子，這樣我就可以親吻你，無論誰看見都不會指責我。我要領你到我兒時的家，你可以在那裏指教我。我要給你喝摻了香料的酒，就是我香甜的石榴酒。你的左臂枕在我的頭下，你的右臂擁抱着我。耶路撒冷的眾女子哦，請向我許諾，時候未到，不要喚醒愛情。那從曠野馳騁而來，依偎着他愛人的是誰呢？我在蘋果樹下將你喚醒，
你母親在哪裏生了你？她生你的時候極其痛苦。請你將我放在心上為印記，戴在你的手臂上如戳記，因為愛情的力量強如死亡，愛的嫉恨耐久如墳墓，愛情如熊熊烈焰，是最耀眼的火光。愛情，眾水無法熄滅，江河不能淹沒。人若想用所有財富來換愛情，就全然被藐視。我們有個小妹，兩乳尚未長成。若有人要娶她，我們該為她做什麼呢？她若是處女，似一堵牆，我們就用銀塔保護她；她若是淫蕩的，像轉動的門，我們就用香柏木條堵住她的門。我是處女，像一堵牆，我的雙乳好像塔樓。我的愛人看見我就滿心歡喜。所羅門在巴力哈門有個葡萄園，他把它租給佃農。收葡萄的時候，每人要付1000塊銀子。但我的葡萄園由我作主，所羅門不必交付1000塊銀子。我反要把200塊銀子分給那些照料葡萄樹的人。哦，我親愛的，你在園中流連，你的同伴有幸聽見你的聲音，也請讓我聽聽吧。我的愛人，快來吧，像香草山上的羚羊或小紅鹿般奔來吧。